巴适的板。周深把成都演唱会变成大型沉浸式音乐派对，这些名场面不看亏麻了。家人们谁懂啊？11月的成都直接被周深承包了。今明两晚，11月1日至2日，这位唱遍华语乐坛的实力唱将要在东安湖体育公园主体育场开唱。现在场馆外的栏杆上早就挂满了生米、周深粉丝名自制的应援旗，有印着周深成都 4.0 打卡成功的，还有画着周深卡通形象举熊猫的。连卖烤肠的阿姨都知道今晚有个唱歌好听的小伙子开演唱会，人多到我得提前备料。空气里飘着等深深的期待感就算了，还有生米带着火锅味的应援袋，里面装着小火锅底料周边。这波秋日音乐狂欢，错过真的要拍大腿拍到淤青。咱先把赴约坐标焊在脑子里：龙泉驿区体育公园路16号，成都东安湖体育公园主体育场。这2天绝对是全成都腥味最浓的地方。11月1日下午2点刚过，场馆外就排起了贪吃蛇长队，生米们装备齐全，有的举着印着周深、大鱼歌词的灯牌，有的把深深勇敢飞、生米永相随的手幅别在背包上，还有小姐姐戴着熊猫耳朵发箍，手里攥着自己绣的周深字样钥匙扣。更绝的是，有个阿姨带着孙女来，孙女举着迷你灯牌，奶声奶气喊周深叔叔我来了，瞬间把周围生米的心都萌化了。提前3小时来占最佳应援位的生米也不少，大家凑在一起唠嗑，从上次深圳场深深唱哭我聊到这次一定要录下《天堂岛之歌》，聊着聊着就自发唱起了达拉崩吧，连路过的保安小哥都忍不住跟着哼拥着达拉崩吧，骑上最快的马。重点提醒，今明2晚都是19点准时开造，但千万别踩着点来。从市区过去的宝子优先选地铁2号线到连山坡站，出站就能看到穿橙色马甲的志愿者举着周深演唱会摆渡车牌子，15分钟一班免费接送，车程10分钟，车上还会放周深的歌，相当于提前预热听现场。自驾的家人们注意了，场馆周边 P1、P3 停车场16点开放，但昨天下午4点半就满了，不如停在3公里外的龙湖东安天街停车场，5元每小时，步行到场馆15分钟，还能顺路打卡应援点，买杯奶茶再进场，美滋滋。划重点，划重点！这次演唱会是强实名制天花板，没有任何空子可钻，必须带着购票时登记的身份证原件，而且要和人脸1比1匹配才能入场。昨天有个生米急得快哭了，因为把身份证落在酒店，还好现场有派出所设置的临时身份证明办理点，花10分钟就补好了，不然真要错过进场。所以宝子们出发前一定要3查：身份证摸一摸，电子票截图存一存，充电宝虽然不能带，但可以先放包里去租界点存，拎一拎。更要警惕诈骗陷阱。官方已经在微博、小红书发了3次预警，但还是有骗子在群里发工作人员带入场1000元人先转500定金的消息。昨天就有生米差点转钱，还好突然想起工作室说所有工作人员入场都要带工作证，不会私下收钱，赶紧截图举报。记住，凡是要先转钱说100%能进场的全是骗子，就算他把工作证照片发给你，也可能是 P 的。保护好钱包，才能安心听深深唱歌，不然钱没了还进不去，哭都没地方哭。咱就是说，周深的票有多难抢，看看生米的血泪史就知道了。10月30日最后一轮加售时，服务器直接被挤到转圈加载，有生米定了5个闹钟，手指按在屏幕上都快抽筋了，结果点进去就看到已售罄，当场在粉丝群里哀嚎，谁能懂这种近在眼前却抓不住的痛啊！我甚至都想好要穿什么衣服去了。而抢到票的生米直接开启凡尔赛模式，当时手抖着付款确认订单的那一刻，我以为自己中了彩票，尖叫到我妈以为我被烫到了。还有个从重庆赶来的生米更绝，抢了3次才抢到票，提前1周就订了场馆附近的酒店，还特意买了成都特产兔头当应援礼分给同酒店的生米，说大家一起开心见深深。现在2场均已售罄，没抢到票的宝子也别灰心，可以蹲一蹲官方直播，虽然目前没官宣，但工作室昨天回复粉丝会考虑大家的需求，再等等，或者刷一刷小红书、微博的现场路透。昨天就有生米拍到周深彩排清唱康定情歌，嗓音清亮到隔着屏幕都起鸡皮疙瘩，也算云参与不亏。自从彩排片段流出后，生米群里就没安静过。
先看这份神仙歌单，康定情歌《蜃楼》《天堂岛之歌》，吹过的晨曦，每一首都戳中心吧。尤其是《天堂岛之歌》，之前周深在《密室大逃脱》里唱的暗黑版就火到出圈，这次现场据说会加360度环绕式音效。想想看，场馆灯光全暗，只有荧光棒的微光像星星，周深的嗓音从四面八方传来，时而低沉，时而空灵，最后一句欢迎来到天堂岛一出来，鸡皮疙瘩都要起来了，这体验感直接拉满到想二刷。更让人疯狂的是城市限定彩蛋，有声迷躲在彩排场外的树后悄悄说别学，注意安全，拍到舞台屏幕上闪过锦里红灯笼、宽窄巷子、青砖墙的画面，半月里还混了盖碗茶碰撞的叮叮声，大概率会唱成都和时差。要知道成都可是无数人的青春 BGM， 之前有声迷在机场偶遇周深，还听到他哼和我在成都的街头走一走，直到所有的灯都熄灭了也不停留。现在想想，说不定是在练歌。周深的嗓音本来就温柔的能掐出水，再配上成都的烟火气，唱到分别总是在9月，回忆是思念的愁时，现场怕是要集体泪目。这波也轻回，深深也太会戳人了吧。还有个隐藏惊喜，据工作室工作人员透露，周深为了这次成都演唱会特意找四川朋友练了几句四川话。除了大家吃的巴适不？明天还要来哦，可能还会说谢谢成都的朋友，你们太热情了。那软乎乎的四川话腔调，想想都觉得可爱到犯规，谁能扛得住啊？昨天有生米在酒店电梯偶遇周深，听到他跟助理说要得，是不是这么说？当场没忍住笑出声，周深还不好意思的挠挠头，萌度满分。周深巡演的生命树舞台本来就够绝了，这次结合成都巴士文化，直接升级成视觉暴击 2.0。 从彩排图能看到，舞台中央的生命树树干上缠绕着发光的熊猫、竹子、盖碗茶图案，熊猫是抱着竹子啃的动态效果，盖碗茶的茶杯里还有茶水晃动的光影，树枝上挂着的小灯笼一亮，就像成都夜市里的灯火，温暖又有烟火气，连路过的场馆工作人员都忍不住说这舞台比上次办演唱会的好看多了，像把成都的街景搬上来了。更绝的是舞台两侧加了水幕装置，唱大鱼的时候，水幕会映出鲸鱼的影子，鲸鱼摆尾时还会溅起细碎的水光，配合周深空灵的歌声，直接把深海梦境搬到现场。唱风吹过的晨曦时，水幕会变成成都的梧桐叶，随着音乐节奏飘落，仿佛走在秋天的成都街头，代入感直接拉满。还有个细节，舞台下方藏了香氛系统，会淡淡飘出桂花味，成都秋天的标志性味道。听着歌，看着景，闻着桂花香，这哪是演唱会，明明是沉浸式成都秋日体验。散场的走心环节也不能少，周深工作室联合文旅成都发起井号周深深深的城市情绪日记井号话题，生米们看完演唱会，不管是去春熙路吃了蛋烘糕，还是在井里拍了红墙竹影，甚至只是和陌生生米一起拼车回酒店，都能发社交平台分享。昨天已经有生米提前预热，晒出自己在文殊院拍的照片，配文等看完深深就来这里喝杯盖碗茶，和深深一起感受成都的慢生活。评论区全是求偶遇我也要去打卡的回复，这波直接把演唱会变成成都文旅宣传现场，深深也太会联动了，文旅局不得给深深发个最佳宣传大使奖状。这次生米的应援直接承包了成都半条街，说走3步就能看到周深真不是夸张。先看春熙路，87家站子联合投放的 LED 屏就设在春熙路地铁站 C 口和太古里春熙之窗，从早上9点到晚上10点循环播放，有周深深圳场唱大鱼的片段，有他说喜欢成都火锅的采访，还有生米自制的周深成都4次开唱回顾视频。昨天有个小朋友指着屏幕问妈妈，这个叔叔唱歌真好听，他是谁啊？旁边的生米立马蹲下来笑着解答，他叫周深，今晚在东安湖开演唱会，你要不要和妈妈一起听他唱歌呀？小朋友立马点头要。龙湖东安天街更像生米乐园，11月1-2日每天10点到18点，这里设了生米大合唱舞台，只要会唱周深的歌就能上台。昨天有个老爷爷被孙子拉来，孙子说，爷爷你不是会唱康定情歌吗？周深叔叔也会唱。老爷爷真就上台唱了一段，虽然有点跑调，但台下生米都跟着一起唱，掌声响到
老爷爷都不好意思的笑了。还有限定日历卡兑换，只要出示周深的歌单截图就能领。日历卡每一页都印着周深的签名加成都地标，比如锦里、大熊猫基地，背面还有一句周深的歌词。拿到的生米都直呼太精致了，要好好收藏，以后每年翻到这页都能想起这次演唱会。更贴心的是 Takami 品牌的应援简直是生米救星，从群光广场到场馆的免费接驳车，车身上贴满了周深的海报，有蜃楼造型的，还有他笑起来的可爱照。车内循环播放周深的歌，工作人员会给每一位乘客发小徽章，印着周深成都演唱会字样，甚至还准备了晕车药和矿泉水，细节拉满。场馆外的扭蛋机更让人疯狂，里面藏着周深的明信片、钥匙扣、定制口罩，有个生米扭了5次才抽到大鱼、金鱼明信片，激动到抱着旁边的生米跳起来，我抽到了，终于抽到了。旁边没抽到的生米还笑着说嘻嘻欧气，我下次一定中。这次已经是周深第4次在成都开唱了。从2019年深空间巡演的小场馆，当时只能容纳3000人，到现在9.29赫兹巡回的万人体育场，成都见证了他的成长。第一次来成都开唱时，周深还在台上说成都的火锅太辣了，但我很喜欢，吃完嗓子更通透了。当时有生米递了瓶润喉糖上去，他还笑着说谢谢，我记住你了。现在再回来，他已经是能撑起万人场馆的实力唱将。生米们也从零星几个人举灯牌变成全程应援，难怪粉丝都说成都就是深深的熟人场，每次来都像回家一样。昨天彩排前，有生米在酒店楼下举着欢迎周深回家的牌子，周深坐车路过看到后，特意让司机停下来，下车挥手说每次来成都都很开心，你们的热情我都感受到了，昨天我还去吃了火锅，超香。一句话直接让生米们红了眼。有个从2019年就追他成都场的生米说，当时第一次见他还很害羞，现在越来越自信，但还是这么暖心。这种双向记得的感情比谈恋爱还让人感动。10月31日晚上10点多，成都下着小雨，有点凉，但场馆外还有几百个生米没走，大家举着灯牌站在路边，有的把外套脱下来盖在灯牌上，怕雨水弄坏，有的互相分享热奶茶，就为了等周深下班。当周深的车开过来时，大家齐声喊深深辛苦了，注意保暖。没想到周深直接让司机停车，从口袋里掏出手机，打开手电筒举起来回应，还快步走到粉丝面前说下雨了，大家快回去，别感冒了，明天见。当时小雨淅淅沥沥打在周深头发上，他都没在意，就站在那里挥手。生米们见状纷纷打开手机手电筒，几百个光点凑在一起，像一片小小的星海，照亮了雨夜的场馆门口。有生米录下这段视频发到网上，井号周深手机灯回应粉丝，井号直接冲上热搜第12名，连演员杨紫都评论好温暖的双向奔赴，我都看感动了，点赞量超50万。有生米在评论区说当时眼泪直接掉下来，雨水混着眼泪，但一点都不冷，因为深深的一句话，感觉整个晚上都暖烘烘的。这种不刻意的小细节才是偶像和粉丝之间最珍贵的东西啊。周深一直对音乐很较真，这次采访里他说音乐对我来说就是把自己装满再卸下的过程，平时我会去听各种音乐，比如四川的民歌，也会去逛成都的街头，感受这里的烟火气，把这些情绪装在心里，然后通过唱歌献给大家。就像这次可能会唱的康定情歌，我就加了一点四川民歌的调子，希望大家能感受到成都的味道。谈到巡演，他笑着说这不是我一个人的舞台，是我和生米的双向奔赴。上次在上海场，我唱到一半忘词，生米们一起帮我接，那种感觉特别好，他们的掌声和合唱会给我很多力量。更让人佩服的是他对中国风的理解。他说中国风不是简单叠加传统乐器，比如在歌里加个古筝、二胡就叫中国风了，而是要融合，比如大雨里我用了气声唱法，配合古筝的旋律，让传统乐器和现代 vocals 结合，听起来既有东方韵味，又不觉得老气。光亮、李家戏腔也是想让年轻人觉得原来传统戏腔也可以这么好听，愿意去了解更多传统音乐。难怪他的歌能火遍各个年龄段，上到爷爷奶奶喜欢光亮，下到小朋友会唱达拉崩吧。这种用心做音乐的态度才是真正的音乐人啊。之前有乐评人说周深的声音里有故事，他能把每首歌都唱到人心坎里，唱大鱼时像在诉说深海的孤独，唱人世间时又像在安慰每个普通人的辛苦，
这次成都演唱会，他肯定会用歌声给大家带来更多感动。毕竟能把《大鱼》唱到让人哭，把《达拉崩吧》唱成儿歌天花板，把《孤勇者》唱出不一样味道的人，还有什么惊喜是他给不了的？现在，成都的秋雨已经悄悄停了，东安湖体育公园的灯光亮了起来，场馆内开始循环播放周深的歌，生米们互相借荧光棒贴脸贴，印着周深成都演唱会。还有人在倒计时还有1小时就开场了。不管你是在现场拿着灯牌等他，还是在屏幕前刷着路透，这份因音乐而聚的热爱都足够温暖这个秋天。相信今明两晚，周深会用他的歌声把成都的巴士和生米的热情揉成最动人的故事，可能会有唱到哽咽的瞬间，可能会有四川话互动的可爱时刻，也可能会有全场大合唱的震撼场面。而每一个在场的人都会带着这份感动，记住这个有周深、有音乐、有爱的夜晚。最后想说，深深，今晚见！生米们，一起为他尖叫到嗓子哑吧！